疫情期间勤洗手，戴口罩，不乱跑。出走人们，欢迎回来，出走吧，国外生活攻略。我是 May， 我是 Cherry。我们每周一早上更新，请记得关注 KKBOX、Spotify， 也记得订阅 Apple Podcast 评。一到五颗星，我们现在不严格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很友善，就蛮友善的，不要再逼他们了。对，我们非常的欢迎，无论是好还是坏，无论是 good 还是 bad， 你们都可以来跟我们评论。好耶哦，好了，等一下，大家是不是没有发现？我们今天是远端录音，我觉得他们应该有发现啦，因为我们的音质还是有差，所以这边呢先跟大家说一声哈，你要从今天开始听基本上都是这个音质，但是我们自认为很棒，我觉得不错啊，我觉得还蛮赞的，就是那个音质我以为会很差，但是还行，好不好？各位不要再那么多那个严格了，他们也没有讲啊。他们没讲吗？干嘛？没有，我们上次 survey 的时候他们就说音质比较不好呗。那是因为我们还没有买厉害麦克风哦，因为我们现在买了所以就好一点了啦。对，所以他们不能再抱怨我们的音质的部分，而且现在远端就真的没办法面对面录啊。对啊，说到远端，为什么会远端，其实大家应该都知道啦，也就是最近台湾的疫情真的是相当相当的严重，那希望大家就是现在当宅女是可以拯救世界的，你们知道这件事吗？哦呀，我真的觉得我没有想到我们有一天也会要这样子录，我以为是一定就是可能某一个人出国才会有这种状况，谁知道提早，我就问，这不是有点要世界末日吗？没有，不要乱讲话啦，尤其是这礼拜停电，停电，然后南部地区又没水，我就问他们要多衰嘛。我没有在笑他们哦，我先说我没有在笑他们。对啊，我们现在是用一个就是开心的自嘲啦，自嘲的心情，就是、无奈啦、自嘲什么，我们住台北没有啊，我们就是跟他们都是台湾人民啊，我懂 啊，我也是半个台中人好不好，我懂那个停水、而且对啊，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还是希望就是台湾可以赶快好起来啦，而且怎样怎么有这种官方讲话。你不要说是什么烂 ending 好不好，我没有啊，反正就是对啦，就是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即使台湾就是这一周，好，反正我们今天是礼拜天录的，我们现在是礼拜天，此时此刻礼拜天，我们上周大家已经经历了一周的待在家工作，可能大家就是会有蛮多抱怨的啊，然后会觉得怎么会这样，但是我觉得其实台湾已经跟其他国家比起来很好了，我们已经讲过3650万次，真的 agree。而且重点就是你看我们多有心，我们没有停更，我就问，真的还不赶快去给我留言，我们最近有活动到底有没有在 follow 我们的 IG 跟脸书啊。那你觉得我们现在要讲活动吗，还是让他们自己去看？要讲讲一半。好，我跟你说我们送礼物，好，就这样。对，你就去看你就知道礼物。可是我朋友跟我说我们的那礼物很烂耶。没关系、我们就说我们从来没有透过这个平台赚钱嘛，我们也是掏自己的钱，我们就觉得刚好就是有一个小活动一周年这样子，然后有这个机会好好感谢粉丝们收听我们的节目，所以我们就想说我们可以送小礼。而且 Cherry 超级那个的，超级诚实的，他的图上面真的就是写送小礼。我怕写好礼你们会期待，以为是一斤电视20寸哦。20寸也太小了吧，20寸很小。所以就还好啦，我们只是求一个互动，你懂吗？你互动本来没东西拿，我现在有东西给你，不是很好？不要在那边闲哦。没有，其实老实说，对，我们忘了在我们的活动里面提到，就是你们来跟我们互动，就是因为我们这次的题目蛮特别的，也不是蛮特别啦，就是主要是因为我们是一周年，我们一周年呢，你看我们没有放弃我们的梦想。在那边拉塞跟你们讲那么多，即使我们发现有蛮多的 podcast 很专业，讲历史啊，讲什么出国的啊，就是可能专业度比我们多，但是我们还是坚持就是这样走下去。好，反正重点就是呢，我们想要就是跟粉丝们互动，然后我想要知道你们是从
哪一集认识我们的，或者是你们喜欢哪一集，因为我们会把你们对我们的回应这些回馈，我们会录成一集一周年特辑，好吗？你想要讲你的名字放你的照片，再考虑咯。想红的赶快私讯咯。你确定透过我们会红吗？说不定会。哎，再怎么说我们还是有人在收听，还是有人听起来很少。就是你啊，就是你啊，你现在就在听啊，你啊，这个耳机身后的你啊，你 Kelly Kelly Kevin Peter 之类的。我懂你们。好啦，我们有点太偏离了，反正就基本上今天大家应该有看到主题。说到主题我们还没讲，尬聊国外进行式怎样啊？你要讲后面啊。听说是好吧，太久没录尬聊了吧。我以为你在自言自语耶。再一次再一次来一好，再一次尬聊国外进行式，听出走吧 follow 国外时事啊。今天的主题呢是疫苗施打率低，泰国决定打疫苗抽奖送牛。我每次看这个标题我还是很想笑，还是是那种玩具啊。我觉得不错，而且刚好符合今年牛年耶。真的耶，牛年行大运哦。很棒。好了，反正今天就是除了刚刚聊了稍微聊了一下台湾以外，我觉得就是还是要聊一些比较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我们这次尬聊的国外呢会是关于疫苗的，所以我们就是 Cherry 这边有整理了几个国家，那他们最近他们国家发生了哪些事情。好，也不是哪些事情啊，关于疫苗施打率啦。对啊，关于疫苗施打率的部分 啊，因为我相信在台湾大家应该都想要赶快接种疫苗嘛，但是我们现在疫苗好像确定吗？没有，就大家的意愿有变高耶。其实本来很低耶，就是你看像那时候不是大爆发某航空吗？他们不就是因为就是不愿意施打嘛，就是有两大航空，然后他们这样比较，有一个航空他们施打的就真的比较高，所以就比较没出事。哦，然后爆发的那个航空就是真的爆发了之后才在那边陆续施打。就其实蛮瞎的，他们那时候不愿意施打的原因就是就还蛮瞎的啦。反正就是其实那时候就是我也不懂为什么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我自己是对施打我没有特别说排斥还是怎样。我也是。对啊，啊你咧？我也是啊，应该是说之前，因为 我有个朋友你也认识嘛，就阿如，他其实也是医护人员嘛，然后那个我们朋友的二姐她其实也是就是药剂师，然后之前就常跟他们聊这件事，然后他们就说为什么不打的原因是因为那时候台湾不是还很好吗，然后他们也听说疫苗的副作用很多，所以就是就单纯怕吧，就觉得那个时候也没什么事，然后好像也不用那么急着接种疫苗。因为我听大部分的就是这样，就是他不施打是因为就是副作用太高，而且跟就觉得我好像也不会得到啊，得到了再说，再治疗就好。所以我觉得蛮，因为其实说实话现在也没有人，也不能怪谁啦，因为毕竟这件事发生了就是发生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至少大家现在已经还蛮踊跃接种疫苗的。所以这边的话呢就是不讲台湾啦哈，那我们这边的话就会讲到国外的一个部分。但是我这边有看到哈，因为最近我发现 Line Today 这边有讲到那个菲律宾老人这件事情。什么老人？就是63岁老翁。对，他好像没有戴口罩走在路上，然后劝导不听，然后被警察开枪杀死。这边的话我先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哈，这个报道呢其实是去年，也就是2020年的4月4号，很久以前了，也太久了吧。对，然后我发现 Line Today 今天会两天前会报的原因，好像是因为在台湾不是最近疫情就是更严重嘛，所以你有发现新闻就是一直在报那些老人家不戴口罩，或者是屡劝不听，还打超商，就是发生的这些很多事情。有，我看到，就是很多人，而且还有一个明星，他就是直接超不爽的，然后就直接在脸书 po 一个超长的，在讲他跟他爸的互动，就是他叫他爸不要乱外出还是什么的。啊，我知道是谁。一群老人，对对对，就是一群老人。很红啊。我知道是谁。对对对，女的吗？对啊，怎么啦？好了，反正是表姐啦，我有看啦。可是我爸妈很乖，他们都往山上欸。他们就是真的不敢去很多人的地方欸。空气好，空气好。
对啊，对啊，反正就是因为这样子，所以好像就是 Line Today 就顺便写到这件菲律宾这件事情，但是先跟大家说这件事情很久了。然后我其实也有去查 local 的相关报道，基本上这个他的原因应该是说，这个老翁他是在Mindanao，就是在比较南边的菲律宾，然后那边本来就是警察跟军人就是比较严重啊，不是严重啦，比较严格，因为那边要多严重，因为那边有打仗嘛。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在去年的时候，其实杜特地就已经下令说全球就是出门要戴口罩啊，这个大家都知道原因吧，一定要戴口罩吧。然后那个时候呢，这位63岁老翁呢，他竟然还就是喝醉酒，对，这就是重点，喝醉酒屡劝不听。然后那个时候是有警察跟他说，请你好好戴上口罩。然后他手上拿着一个好像是刀子的样子，要开始威胁他们，就是警方什么的。所以他们是报道是说是因为自我防卫，所以才射杀平民啦、啊。应该是吧？因为我是觉得他们不会无缘无故要杀人，除非他是真的很闹事。但说实话，我也除非他卖毒。对，应该是说，因为我自己是菲律宾人，其实我如果说知道这种东西，很容易都是他们就是警察作假，例如说他们可能会写假报告啊，然后。因为之前就是扫毒这件事情嘛，大家都知道，其实在菲律宾死了蛮多人的，然后很多都是在讲什么，因为毒贩啊，他要开始攻击警察，所以攻击他，警察才会攻击毒贩，然后才会致死。但是其实很多次都会有人出来抗议说，根本就没有什么什么的，就是有目击证人看到那个毒贩根本什么东西都没有拿，但是就直接在家被射杀。所以就是我也没有说我要对菲律宾警察捍卫或什么的啦，反正就是只是把这资讯。跟大家说，因为我是有看菲律宾的原文报道啊，我只是照着讲出来这样子。对，反正这件事已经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这样跟大家澄清一下，就是呼吁你们家里的老人，还不管是不是老人啊，我听说有些年轻人也是很闹，好不好？像那个什么方，就是那个什么方唐镜哦，就是最近有一个在超商那边，就是在模仿九品芝麻官的那一个、啊，在那边跳来跳去说，我就进来了，我出来，他就硬不戴口罩。这个我不知道，真的假的？超白目，然后还说来打我啊之类的，真的很想被打、欸。他一定他是网红吗？他不是，他就是一个路人哦，路人。他在模仿《九品芝麻官》里面的一个角色，哦、然后他就、哦、反正他就是很闹就对了啦，就是很、啊、他就不是老人啊，我就觉得就是有很多这种闹事的人，这时候就会出现。反正就是各位现在的状况很严重，所以希望大家还是你知道的，注意一下。好啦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讲一下我们的尬聊国外经济事的第一篇报道哦，第一篇就直接讲这个了，牛的没啦，因为我们现在要讲一下那个接种的部分，因为台湾现在其实接种蛮低的，才1%多，然后我们再、哦、我们会分享对香港啊，还有以色列，嗯，这三个国家目前的接种状况。OK，、哦、第一个你要讲吗？好。很可爱、欸、很可爱，我觉得超可爱，我超想要得到一只的，因为菲律宾的牛都太瘦了，希望泰国的牛可以胖一点。好，鼓励民众接种疫苗，泰国决定打疫苗抽奖送牛。哎、欸，我发现是抽奖不是送的呢。啊，有抽有机会，你数千民众争先接种，由于新冠肺炎在全球疫情日渐升高，不少政府为了鼓励民众试打疫苗，纷纷寄出许多优惠方案。目前泰国清曼府日前决定，民众只要接种疫苗就有机会获得价值10,000泰铢的小牛。哎，是小牛，这也吸引了不少。1万块的小牛，哎，其实还蛮便宜的，哎，是吗？对啊，因为小牛很小，哎，小牛，哎，哦，小牛不是也才几千块？但他有机会变大啊。啊，你养大你要花钱啊。哦，是是是，那我懂了哈。那这也吸引了不少民众自主前往接种疫苗哦。所以呢，政府为了提高当地民众接种疫苗的意愿，真的是祭出奇招呢。哦，所以表示只要民众接种疫苗的话，将会列入抽奖名单中。OK， 所以他们的那个当地官员呢，就会在每一周抽出一个幸运儿，然后呢，这个幸运儿可以干嘛？获得一头价值
一万泰铢的小牛，也相当于台币一万的小牛啦，这样子。好，这项活动会持续24周，哎，24周大概几个月啊？半年，半年呢、欸？哦，64，半年啊，很多哎、欸，半年很多哎、欸，然后每周有一个哎、欸，而且是当地每周会有一个这样子，这是 local 的政府他们会自己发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呢，自从抽奖消息曝光后呢，预约接种疫苗的人就暴增到数千人之多，然后疫苗也预计在6月、7月开始施打，哦，所以他们不会那么快就进行施打了，所以应该是说他们会先接受一些预约，然后你就可以参加抽奖，然后呢就帮你排6、7月。为什么每次讲都很想笑？等一下，那如果他先抽到，然后他的疫苗是12月打，那他会不会就落跑，他就不打？我也不知道，因为其实我们也不太了解他的先后顺序啦，但基本上你可能你只要报名了你就一定要打，不然你的牛会被拿回来之类的，被没收。对，好，然后报道中呢也指出哈，就是梅增县人民，他是哦，原来他是其中一个县，一个县市而已啦，他叫梅增县哦。人民会喜欢小牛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母牛可以换取现金，而在泰国当地也有不少地区都寄出相关活动来鼓励民众接种疫苗，其中包含了现金抵用券或是抽奖金项链。所以日前呢，泰国当地有164万人已经完成了疫苗的第一剂接种，有700万人正在等待接种疫苗。所以我们恭喜泰国，他们的那个接种率非常的高。哎、欸，很棒哎、欸！啊，你会期待台湾也这样吗？就是鼓励我们，就像捐血也不是也都爱送礼物吗？对啊，我觉得他应该要让我们抽奖金项链，我对那个比较有兴趣。很粗哎、欸！你说那种万华的人会戴的那种？哎、万华的人，抱歉，没有，我的意思是万华人都很有钱，都会戴金项链。对，万华人都蛮有钱的。对，没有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要是你哦啊，重点是我们现在都租屋族，你要把牛放在哪里？我就问你。他没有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可以鼓励政府，可能送我们东西，没有牛，牛只活乡下，好不好？怎么传说点数啊，吃鸡的点数啊之类的，好像都不错、哦。啊、这样可以鼓励年轻人，然后我们的话就可能你会想要什么，我们可以跟政府讲。可能就是 Vodka 或者是 Whisky 之类Vodka 一打，或者是 Costco Tequila 一打，这样子一打是12支哦，我们这里而且还要在那边规定人家 Costco 的、哦、那种哦，呵，我们没有自入，我先说没有自入，我们消音 B BBB 这样子。对啊，诶，这个很有趣耶，这报道还蛮不错的哦。这个呢是来自 Line Today 国际新闻，对 ，Light Day， 然后他们是拿 CT Want 的。哦，这个应该是我发现大家，我发现大家可以去就是 follow Light Day， 因为我觉得他的新闻就是都还蛮及时的，而且他会把他会整理就是各个国，应该是说各个报社的新闻，国际的新闻，然后或者是国内的新闻，然后把它整理出来。哦，所以他就会真的是会比较像，那这个东西就真的会比较那个，就是内容会比较真实，因为毕竟它是从 local news 传过来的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觉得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、反正大家都有在用 line 嘛，我无聊的时候就会看 line 新闻，然后就越滑，然后就停不了，就下面就越来越多耶、那个 line 的聊天不就会有 pop up 吗？每次都被他那个主题骗进去点。对，我每次都说我这次不要再被骗了，就是我知道他，而且我都会知道他里面一定不是那样，但是我就会点进去，我就说你看嘛，果然真的不是这样，但是我还是点进来了。不是，那个小编真的超厉害，我想认识他，到底为什么那么会下主题？因为他就是我们啊，我们就是一直被他骗了，他就看我这种的被骗了，他就一直用一样的，他都用一样的梗，好不好？我早就发觉那你还点我就是想要确定我是不是错的、结果我是对的，但是我还是被骗了，但你还是被骗，是对的。好，那我不懂。好啦好啦，换你讲。 okay, 那第二个国家，呢是香港。对，香港的话也是很低，大家都不打，真不对人港接种率仅 12%， 官员说快去打，快去打，粤语怎么讲我不会用，排去打是吗？有嘞，香港的朋友可以教我们一下吗？我的粤语真的是没有很好。我告你朋友，
好，那个是泰语吧 ？TVBS 的官网。好，香港疫苗充足，但是截至五月中却只有12%的人接种疫苗。原因除了当地疫情最近趋缓之外，还有人是因为对 港政府缺乏信任。这两天港府官员跟专家纷纷站出来鼓吹民众赶快施打疫苗。然后 CNN 记者表示，这里香港大多数的人选择不愿意接种疫苗，截至五月中只有12%。然后专家说要达成群体免疫需要到70%的接种率，所以还差了50几%，快60%这样。香港二月就买足了1500剂疫苗，我觉得应该是1500万剂耶。他这个应该写错，他这也是写错，对啊。然后足够750万港人接种。根据 CNN 报道，香港人不打疫苗的原因，听起来除了担心副作用之外，还有一部分是敏感的政治问题，又是这个最讨厌的。因为不信任政府，对，所以政府呼吁打疫苗就更要抵制。哦，他是有点在挑衅你哦。他说你因为不信任，你更要打，好像不错呢这一招。不是啦，他的意思是，他越觉得要抵抗，他就越不要打，更要抵制打疫苗啊。所以政府呼吁，然后就更要抵制哦。对，因为这个是政府讲的，不是啦。所以你看那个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跟他们的那些 political 的关系，就是你知道的那个国家。就是他应该要唱反调，所以政府应该，所以政府应该说你不要去打，他就说好，那我要去打。不是啦，因为他就是要抵制他。没有，我的意思是，如果反过来的话，因为现在是政府呼吁他们要去打，他们就更要抵制说，那你叫我打，我就更不要打。对啊，因为我觉得反过来说，你不要打。他们会怕啦，而且你又不知道香港的问题。这有点敏感，但是我懂他。敏感敏感。如果我在台湾，我是会打，但是如果我在那里，我可能会跟他们的想法一样。就是、我懂香港人，我懂你们。我们是有香港的出走粉，好不好？香港出走粉，加油！但我不会管你要打还是不打啦，你还是要听政府的话。就很怕。看你们，看你们。看你们，如果你不打，那你不要感染哦，你要好好在家里哦。对啊，对啊，不要闹事哦。好，还没念完啦。哦，还没有，赶快继续。然后，香港疫苗顾问专家成员陈浩辉说：“人等针，但针不等人。如果将来这几个月开始，有些国家，包括欧洲、欧盟，都正在讨论打针就不需要隔离。如果要去旅行，到时八月一窝蜂去打，可能就打不到你。呛先啊。”除了担心疫情再起，港府也头痛，库存的大量 BNT 疫苗九月就要过期，所以一再呼吁赶快接种，以免在全球抢购的当下要再买也买不到了。哎，所以我就说吧，政治很难说，可是他们这样也很难操控，因为他到时候又会因为赶着要你们去打疫苗，他就会在那边说你现在不打的话，到时候国家开放，他也可以去编新闻嘛。编新闻说现在这一欧洲说你一定要打，你才能去旅游。因为大家一定都急着想要跑出去玩了啊。真的，大家一定想要赶去欧洲玩。而且其实我自己有看相关报道，就是说欧洲好像就真的是，如果你有确定打疫苗的话，好像真的会开放。我们上次不是有聊吗？意大利吗？还哪里啊？对啊对啊，意大利什么巴黎那些的啊，应该蛮多的。对啊，所以就怕到时候会一窝蜂。而且你要想想看，其实一个国家的那个打疫苗的资源也不多，就算那个疫苗很多，但是要施打的人也是不够啊。对啊，还是要排时间什么的，还是要先派一些做实验的人啊。做实验的人干嘛？被打、哦、就是猜拳，说你先去打这样啊。所以你们其实12%啦，你们这一车先，对啊，所以12%，对啊，12%的人都打了都没事了，为什么不去打？还是说香港也要开始抽一些东西？学代购，我觉得香港可以来抽个什么啊？抽个香港哦，香港可以抽什么啊？香港抽那个周润发的签名照之类的。哎呦，你很土，你不要透露年纪好不好？很想要那个签名照。赌神，那个签名价值很高。
香港哦，香港应该要抽移民护照之类的。哎、欸，好话我被、欸、好了好了，刚我们说、欸、不代表本台立场、啊，那不是那谁刚我被附身？刚是谁啊？刚谁？很可怕哎、欸！刚我们这刚突然不知道怎么了。哎、欸，我们刚真是爱讲又胆小哎、欸。没有，我怕影响出走吧的那个平台。我刚没有代表，你刚刚是本台立场。我刚刚看到你那个眼睛比较白，对对对，白目哦，好啦，比较白目啊。好啦，好啦，第三个这个跳过，第二个跳过。好，那刚刚就是香港的啦吼，那我们现在呢就要讲到第三个是以色列，接风里程碑50%人口打完疫苗，以色列上街免再戴口罩，哎，多厉害啊！他们已经做到不用戴口罩了。等一下，接风是什么？解封？哦，我刚刚讲什么？你说接风啊？对不起，解封里程碑，解封里程碑。刚刚大家是不是问号？对，想说什么什么接风？英文哦，解封哈、哦？哎，先不讲以色列哈，我之前也有看到那个新闻，好像美国也，他们就是拜登有说他想要。就是再过几个月就是要变成完全不用戴口罩，也是因为疫苗已经施打，就施打率算很高这样子。美国很高啊，美国已经快40%了吧，我刚刚看的话好像38点多，算前几高的国家了、嗯、但在不看这个报道之前，你真的觉得你会同意这件事吗？就例如说好，台湾哪一天他可能施打率也超过60-70%好了，然后政府就说哦，可以不用戴口罩了，你还是会戴吗？我就问你自己就好，我就不要问你的想法。你如果是你，你会戴吗？我觉得我要看施打率高的地区、欸，就是如果他说全台湾施打率高、哦，但是我又不确定他是在哪一区。嗯嗯嗯，对啊，我还是会觉得很可怕，因为还是有那种没打的人也是乱跑的、啊。对啊，嗯，而且好像说要施打率超过70%。才能够不戴口罩、欸嗯、我觉得70%很难，你、欸、还要等，要等时间。对啊，对啊，所以以色列竟然在50%之后就已经可以不用戴口罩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呢？我们有 Cherry 帮我们朗读。你干嘛？你懒得念哦。这个呢是由康健杂志为我们带来的报道。好的，根据官方数据，疫苗开打以来，以色列的感染率、住院率跟重症率和死亡率都显得降低。与此同时，以色列境内也迈向全面解封，越来越多人前往公共场所活动，回归正常生活。就去年12月底开始，以色列便着手替人民注射美国辉瑞和德国药厂，就是疫苗啊，这是疫苗的种类而已。截至目前，当地接种进度遥遥领先全球，逾半数人口都打完两剂，每100人施打剂量数达116.79剂，被奉为接种率模范生。相比欧美人，欧美许多人抗拒施打疫苗，导致注射进度缓慢。进度缓慢，对。以色列的接种效率为何如此高呢？有些人认为，在以色列被称作绿色通行证的疫苗护照功不可没。好，那我们就讲一下这个绿色通行证，蛮酷，是有点像是送牛的另外一种吧，就是我是有利益的。我是有利益的，你才会愿意去做这件事。送你 pass， 对，送你一个绿色 pass green pass 的这个护照，你就可以很屌。欸，我们也是 Green Pass 啊。Green Passport 我们的。哦，我们也是哦，干嘛学绿色的？学屁哦。好啦、对、就根据 Green Pass 可以干嘛？对，就是根据以色列的卫生部说，只要注射完两剂疫苗或感染后痊愈的人都被认列无感染风险，无感染风险就可以申请取得疫苗护照。欸，只有效期耶，效期长达半年。然后目前仅持疫苗护照的民众可以自由出入健身房、酒吧、游泳池、电影院、音乐场等管制场所，就是他们可以乱跑啦。简单来说，
嗯，哎、欸，之前不是就有说什么应该要有那个，就是像这种的、啊，就是护照之类的疫苗护照。但是我在想，疫苗护照这种东西会是全球统一一种 design 吗？你管很 care 那个 design 的？你怕太丑，拿那护照很丢脸，不是很丑哎、欸。不是我的意思是说，好，那如果说某一个国家未来他的意思，他说你如果有接种疫苗，你就可以入境。那我现在拿的是台湾的疫苗护照的话，他会认吗？我的意思是这样，那为什么不是一个全球通用的疫苗护照？应该要哦，可是我觉得你要让它变成全球通用，你们会花很长一段时间去认同这件事，就是政府那边，特别是那个 design 吗？特别是有些国家很 care design 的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那个颜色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有些国家很 care 颜色啊、图形啊，然后国旗，你国旗能不能放这样？欸、所以应该它会是，应该是每个国家会有自己的疫苗护照啦，这样子。对，因为它现在这个护照，我觉得它是没有要出国用的、啊，它就是让你在我们这个国家，你可以进出这些公共场所。嗯，对，所以就他们自己设计的 ，OK， 自己发明的，因为他们不想，因为他们不想送牛啊，因为他们没有想要牛。对啊，所以嗯。我觉得送礼物还是要看的、欸，要看那个国家的人民喜欢什么，可能要先做问卷调查。对啊，真的，像我们的话，我们就是 Costco Tequila 就好，谢谢。那菲律宾呢？可能要一十只鸡啊，猪啊，啊，要才可以做你的穷啊。有没有人要买？没有啊，按你斯达送你一头猪，很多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很贵哎！你们只有 party 才有那个一整只哎。对啊，那个一整只雷冲也要四五千呢。哎、欸，然后我跟你说，其实菲律宾接种疫苗完全没有问题，因为大家都在接种了。像我爸前几天他就去打了，然后他是接种 AZ， 然后他说他没事啊。真假？可是我听说会很不舒服，就是你会感冒，你会发烧、啊，然后真就是很不舒服，这样躺在家里好几天这样。对，我还跟他说你就不要出门了什么的，他就说他没有啊，他还开车去我南部玩什么什么的。你爸是打到盗版的疫苗吧？你确认？哦，是啊，我就害怕哎、欸，他就说哦，就是打的那个那边肌肉痛痛的，但是我没事，很健康这样。好强哦！啊，你妈嘞？我妈还没，我叫他们分开打，因为我就怕有一个人发烧啊，但谁知道他那么用没事。对呢，可能打到盗版的。我觉得有可能呢、欸，怎么办？你害怕？还是他打到那个 B 型肝炎的？他误会。屁啦！哎、欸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菲律宾的蛮酷的。他说，我爸妈说，其实菲律宾进了很多种，就是很多种品牌的疫苗，就是有我们知道的 A Z 嘛、辉瑞嘛、Moderna， 就是 Moderna 这些都有。然后他说你是不能挑的，就例如说，好，你已经预约好，你去打。然后他打当下打之前，他会跟你说，哦，那我现在要注射的呢是这个。这样啊，你不要的话你就走，但不会有人走啦，当然就是直接菲律宾就直接打 啊。可他这样子讲，但其实他们疫苗真的就是有些人特定想要打什么，而且像最近不是有被票选说哪某一个疫苗忘了是哪一个，有一个疫苗是被票选是最好的还是什么，但是因为他被票选最好，但是也有人在讲说他根本就是炒作还是什么，就是你也不能确定说到底谁好谁坏啊、哦，因为就都是可以是哪一个啊，对对对，你能怎样？因为我觉得现在的阶段都太，就是这些药都，你看也没有很多东西都是可能你要让它跑个好几年，你才有一些数据，你才有一些实验结果嘛。对啊，但是我当然知道这些是一定有一些就是抵抗 COVID 的一些作用，但我的意思是说到底谁好或不好，怎么会是票选的问题？你太好笑了吗？他们应该有数据说，就是对，就是在这一项结果它是最好的，然后可能就是每一个一定都有一个副作用，对对对对对，它的副作用最少之类的。对啊，就不一定啊，反正都可以自然有就打，不要这边挑。真的，哎、欸，而且我还蛮期待国产疫苗的，感觉台湾的会很厉害。真假啦？所以你会打台湾的？我也很想问呢、欸，就是台湾是可以选的、喔，因为我爸妈说在菲律宾是不能选的、啊。他那边有什么，你就是要打那个，你是不能选的。我是不知道台湾能不能选，还是我们要去打？也还不确定啊，因为现在台湾只有 AZ 啊。哦，是哦。重点是也轮不到我们，好不好？我上次看新闻也在说，好像要
要打，但是也没那么多啊。现在不是有到了，但是还在等时间。然后有些可能是七月国产的要出来嘛。对啊。哦，应该是现在是什么护理人员先打，然后我们路人甲最后之类的。对对对对对，路人甲跟最健康的年轻人要最后。嗯，对，路人甲跟最健康的年轻人，现在你们能够拯救世界的方式就是待在家哈。哎、欸，这时候耍废可以很大声哎、欸。对啊，你就说我在救台湾。平躺救世界。没有啦。对，我们是认真的，真的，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，然后出门记得要戴口罩。希望台湾可以赶快把疫情控制住。全球都要啦，重点是你在家里，全球都要，没错，你在家里也是可以听我们出走吧吧。还是要听吧，我觉得你们很夸张哎！我知道你们现在很无聊，为什么不打开来听？不是啦。然后，哎、欸，我们最近会开始认真的上架我们 YouTube 影片了，各位村民，哦、你们可以上去看，可以看哦，有脸的呢。哦，我最近发现有一支很奇怪的影片上了，是我长很丑的影片。你要不要解释一下？好了，各位，其实我们在两三年前呢，其实都有在做那个，如果发了我们 IG 的人就知道，我们有在做一些语言学习的分享嘛，像我们这里有教他怎么学英文啊，教菲律宾话啊什么的。所以我们在两年前的时候，其实就我这边，我跟樱桃这边其实就拍了一支教宿务话嘛，我们是先上宿务话，对不对？对，宿务话的自我介绍，就是、对，就是同时我们也要证明你真的不是在骗人啊，他真的是会讲苏话跟菲律宾话的。我真的不是在骗人，我过得蛮好 ，OK。不像有些人啊，都不会写，都不会讲。哎、欸，我没有在讲。我就问，我也不知道在讲。我承认我也不太会讲原住民话、啊，但是还是会些嘛。干侬，阿尼玛做，祝丽丽，丽丽，干侬丽丽。好了，不要乱讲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好啦，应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 YouTube。对，我们会陆续上架一些我们之前拍的影片，然后我们下一集我们会跟你们讲为什么我们会有这些影片，我们会开始慢慢的露出这样子、哦，所以你一定要听下一集哦。夸张了啊！我先说，最近上的那支影片，我现在的发型已经不是长这样了，而且我漂亮很多。没关系，你们可以去看，你们可以去看那个混乱厨房是最新的最新的长相啊！对对对，对混乱厨房，不好意思。那个烫坏了，那个烫坏。他说话那个烫坏，他说话可能有点偶像是欧阳菲菲，我在想。对。你拿他照片说，哎、欸，我要这样子，哎、欸，蛮像的呢。为什么要烫那么卷，而且还布丁头？我没有很懂。对嘞，你上次明明说你烫失败是因为你要更卷，结果没有那么卷，很塌。哦，所以它就是上面变得很塌，然后下面就是很卷啊，就很丑，像扫把妹，很像 sorcerer 的、哦。但是你的 head 很像 sorcerer， 因为你的 head 刚刚这次有点差。而且我刚刚在那边吃晚餐，吃晚餐的时候，那个我们在那边开 YouTube， 然后第一个出现的就是那一个，啊，这人点进去了，因为要充流量，烦死了。可以静音啊，然后快转。好啦，所以各位如果在首页看到我们的话，一定要点它、嗯。谢谢大家，我最爱你们了。拜托你们，你们真的是很棒。如果你们都不点，我们都不要拍了，我们就生气啊，不录了。我们就不录了，你们就 yellow 了。我跟你说，好妖。好啦，那我们差不多的、嗯，希望这一集虽然有点闹，但是希望大家还是喜欢。而且我们是非常 serious 的看待这件事情。只是说，当然我们还是会一样持续带给你们欢笑。我自己都想说，你小丑、哦，应该是说我们是真的是有跟大家分享一些时事的东西。我们也是花了可能一个下午有在那边找资料，好吗？你可以再跟你的同事炫耀，虽然你在家工作没有同事。你远端打卡的时候都可以说，你知道有一个 news 吗？而且一定 news 要讲英文哦。有一个 news today 吗？烦欸、好了，我们差不多这啦，希望大家持续收听出走吧。我是妹，我是 Cherry， 我们下次见，下次见，拜拜拜。拜拜。